首先用粘土捏一个小尾巴，尾巴是什么颜色就用什么颜色的粘土。之后拿出一块长毛布料，沿着毛料根部把毛毛剪下来。长毛布料直接搜索十几块一米，把剪下来的毛毛捻成一小撮，用白胶粘在一起，反复搓很多很多毛毛。把搓好的毛毛用白胶粘在粘土尾巴上，从尾巴尖开始一层层贴。贴第二层时覆盖住第一层根部，如此往下贴三四层，一直到贴满整个尾巴。贴好毛毛之后，等待白胶晾干，然后拿出定型喷雾，均匀地喷在毛毛上，给尾巴定型并剪去多余的毛毛。定型喷雾晾干后，一条毛茸茸好弱的尾巴就做好了。希望对大家有帮助哦。